永康昆台路市地中位虽然只有4公顷外，不过对着永康未来发展却相当重要。特别当地交通利便、工商发展，所以真需要停车空间、排水改善等完整的规划。所以上午伫热烈的人赛助阵之下，正式举办动土典礼，包括市长吴一铁等各界贵宾拢到场见证。骄傲是该工程的规划设计，嘛得到国家卓越建设有这种的肯定。请用第一枪，祈求开地平安，金石永护。那借着市地重划，能够获得公共设施，第一个获得停车空间，第二个获得赤红池，第三个又获得公园。市府并没有分土地回去哈，但最重要是把这个公共建设留在这边，给造福当地人啊，那也让当地的民众。他们的住宅或是他们的土地获得一个重新平整的机会，道路也更畅通，那公共设施更加完善。尤其最近我们一步一步的做这个污水下水道，能够让下水道工程能够往前推进。那这边如果时程上来得及的话，也可以把下水道拉过来，这样子的话，民众就不用再用挖这些化粪池，造成环境的脏乱。动土过后，工期大约1年半，预计114年5月完工。其他为台南第一段行政区的永康建设，搁再向前一步。台南新闻阮子采访报道。